你好，老板，我能不能免费洗个车呀？他在说什么？我不理解。为什么免费洗车？嘿嘿，老板是这样的，我是一个钓鱼的，我想用我钓的鱼过来换你这次免费洗车，你看可以吗？钓鱼跟我换免费洗车是什么鱼啊？鱼什么鱼都有，但是我钓鲢鳙比较厉害。你喜欢吃鲢鳙吗？鱼呢？鱼在水里，我还没去钓呢。鱼在水里还没去钓，然后你说过来免费洗车，怎么搞？因为我平时钓的鱼都比较大，老板，如果你不相信我的话，我也可以付你这个洗车的钱，主要是想跟你交换一份美好。但是我知道，但是现在我就是想着，不是我洗车多少钱，我现在对你的鱼有点兴趣，就是能不能让我看看是什么鱼？我给你看一下，老板，看一下平时我钓鱼的视频。我表哥哥，呢個真係假嘅喎。你看，這個你看这些青鱼、鲢鳙，这些都是我钓的。你看这个大头，可以哦。你看这个大头大吧？这个就鲢鳙。你确定拿那么大的鱼跟我换洗车？那我尽量钓大的嘛，因为这鱼在水里不好说的，在水里的东西不好说。那你什么时候给我鱼？我明天去给你钓，我想今天洗完车了之后，然后我明天去给你钓，明天给你送过来，你看可以吗？确定明天送过来我？肯定送啊，老板。所以说我们就是交换的是一份美好嘛，一份信任嘛。那要是你真的明天会送过来的话，我可以帮你洗，没问题啊。反正帮美女洗车也是我的荣幸。那可以，那你先帮我洗车，我明天一定给你送过来。没问题，那我先洗喽。啊，可以。哎，老板，我这车还挺干净哈。这也叫干净。那辛苦你啦，老板。好，谢谢。美女，车已经洗好了。嘿，老板，这个车还说很干净，还可以啊。洗一台用时间都够洗3台。老板，你洗的挺干净啊。明天一定要钓到大条的鱼过来哦。这个你放心，包我身上了，老板。辛苦你了，老板。那我先回去了，明天来给你送鱼啊。嘿嘿，谢。不会的啦，老板。拜拜，老板。好。昨天呀，跟那个洗车的老板夸下海口，说我钓鲢鳙比较厉害，但是我忘了现在是冬天，鲢鳙没这么好钓。不过还好，今天太阳很大，水面温度应该比较高，钓鲢鳙呀，我觉得问题不大。走，我们上钓位。走，开尔，既然是钓鲢鳙，那咱们今天就开一包钓鱼王破天鲢鳙，来一大包搞里头，水比1比0.7，搞里头，快速搅拌均匀。OK， 先让它在这醒着。刚刚我们找了一下水深，这里大概有个6米左右，所以我们先从2节杆开始往下钓。杆子今天咱们用一根7.2米的鸿运连连3号，线组先上小一点，因为现在天气冷了嘛，先上个4+3，浮漂吃铅3.5克。钓鲢鳙是个体力活呀，咱们得不停的抽，不停的抽。来，频率先搞起来，走你！哎，咚，完美，抽抽抽！哎，你钓到鱼了，表妹！哇，你钓到了？对，给我啊！对呀，给你啊！你整天带我吃吃喝喝的，我肯定要出份力啊！嘿嘿，那正好，表姐在这抽鲢鳙，一口都没有。这冬天鲢鳙太难钓了。没事，我接着钓，钓到了再给你。那下次你还有吃的记得喊我啊！必须喊你。那我入户了，表妹。好，好，谢谢啊！继续。来，兄弟们。哎呀，表妹真是个及时雨啊，给我送了这么大一条青鱼。今天鲢鳙口实在是不好，差点空军了呀。哎，有了这条青鱼，总算给老板也算有个交代呀。这个太阳也快下山了，我们看一下能不能在太阳下山之前，争取再给老板钓一条鲢鳙。来，我们先把它入户。来，进去吧。哎，来，兄弟们，我们继续抽，看一下能不能把鲢鳙给抽上来。是终于来了，漂亮！稳住，赶紧立起来！我去，不能切，立起来！哇，稳住！我去！哇塞，兄弟们！哎呦我的妈！太猛了，这鱼太猛了！哇，这么有劲的吗？太能扎了！哇，哎，不着急，好漂亮！稳住！哇塞！哎呀妈呀！
哎呦，兄弟们，我去，可以，来，往后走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看看我是不是连用？哎呦，真是，兄弟们，大头，来，准备抄，准备接他。快，太阳要下山了，快！这鱼真是超网啊！快，来接！哦 ，nice！ 累死我了！这水库的莲蓉真是有劲呀！来，兄弟们，总算没有辜负老板哈！给老板搞了一条大头，再加上表妹给的一条青鱼，我觉得给老板交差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走，先给他入户，进去吧。兄弟们看，太阳已经下山了，我们赶紧收拾东西，拾到，给老板送鱼去。这个鱼卖很贵的哦。这老板赚大发了，对吧？还有一条呢，2条，我就来洗个车，他免费让我洗个车，然后我给他送2条鱼。那我给你洗车吧。但是他是先免费给我洗，我第2天钓鱼才过来还给他，他信任我。我给你洗1个月。你不怕我跑了不来了？我洗1个月之后，你鱼也没看到，我人没了。怎么样？还可以哈。这你说呢？钓鱼人都不怎么爱吃鱼。来，走，表妹。表姐，等一下有没有吃的？有，肯定，你放心，我们先把鱼给老板送过去啊。好嘞。好，走。老板，嘿，老板，我来啦，我来给你还鱼来啦，你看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天哪，终于来了！我以为你们放飞机了。怎么可能，老板？来，有没有桶啊？我们拿个桶装起来。拿个桶来。我给你放桶里啦，老板。放这了啊。哎呦，你这个桶有点小哦，老板。还有没有桶啊？怎么样？满意吧？这个满意。你这个捣腊鱼非常好吃哦。对，这个青鱼，下次你们要是有这种鱼来换，来多2台都不怕。来多2台都不怕是吧？那下次你不能再嫌弃我的车脏了哟。那钓鱼那种车都是那样的嘛，对吧？那老板鱼给你送到，我们就先走了啊。好，没问题，下次有时候随时帮你一起啊。好，拜拜。表姐，那我们吃啥啊？一天就知道吃，走。表姐，就吃这个啊？不好吃吗？好吃。多吃点。